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呢就是来展示一下这新型的轻量短火台啊，它是有附烤网的。那虽然说它的纸盒外面就是也有教大家怎么组装，那我们今天还是说亲自就是组装一次给大家看，给大家参考一下啊。这个是它组起来完整的样子，然后附就是一半的这样子的烤网，那我们先把它放到旁边去。我们纸盒打开会有这一些零件，会有这些零件。那我们就先把下面的这一个支架，上下很容易分别啦。这个有这个叫做什么柱子可以穿过去，这个是上面的，好，那这个是下面的部分，啊，这个是它等一下要组装底片部分。那这个部分要亲自让大家看，是因为说它下面这个组装的部分比较有点难控制，这等一下我会先介绍。然后我们先组装它这个花瓣这个部分。组装这个的时候要小心一点哦，因为毕竟是5金的东西难免都还是会比较利，所以大家可能在组装这个部分要小心一点。它是首先呢，我们这4片可以先把它摊开，就跟图面上面一样。角都把它放在下面，都把它放在下面，然后再来一片一片把它勾住。不好意思，因为这样子，我要同方向。我从这边拍。好，我刚才放反了，哎呦，要跟它同方向哦，这样子你们比较好组装然后再来重叠，然后这个第3片从这里把它弄进去。等一下，弄住之后，在我们第4片一样把它再弄进去。要小心一点。这样子弄好之后，它这里是有个勾勾，它这里有一个柱子啊，这里有个我们再把它弄过来，然后卡住，弄好，这样就好了。然后下面会像一朵小花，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弄好之后，我们先放旁边。然后这个架子，底部这个架子啊。如果说我们随意这样子的话放的话，等一下这个上面放上去也跳，所以我们这个到最后我自己就是发现到它这样子，我们下面就是把它弄成这样子，有点交错，不要垂直哦，因为这样子如果是刚刚好这样垂直的话，等一下会不好组装，就是这样子，把它弄得有点就是交错的样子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把上面这个架子放上去。上面这一个弄好，上面在组装的时候啊，我还是会检查一下它的支架有没有呈十字形。如果说没有注意的话，它可能装起来会是这个样子，会是这个样子，会是这样子。那这样子的话，看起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，对不对？那是变成说你的烤网放上去。会感觉很奇怪，会翘翘的不平，所以这时候装上去我还是会注意一下，就是看这样子有没有呈十字形，这样大概就是组装。哎呦，这太大力压了，等一下。
大致上这样子。然后我们最后烤网放上去，好 ，OK， 这样子。那上面就是可以放你们的，比如说水壶啊，还是铸铁锅，然后就是可以边烤火，然后边做一些你们想要吃的东西啊，还是烹饪都可以。好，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